大家好，我是詹佩君。大部分的 COVID-19 感染者症状轻微，休养后可自行康复。居家照护期间，请多喝水，充分休息，并留意自身症状变化。若出现发烧或其他轻微症状，可以使用退烧药或预先准备的药品减缓不适。如果出现警示症状，请立即联系119或依卫生局指示，以防疫车队、同住亲友接送或自行前往就医。若有医疗咨询需求，可以参考健保署的视讯诊疗资讯，或透过居家照护医疗团队取得协助。保护彼此，疫苗打三剂，一起做防疫。全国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飆股特快车》，我是木松，带你轻松赚大钱。今天啊，指数压回，啊，你不用紧张。我老师为什么今天拉回？因为要放假。那你看，放假之前指数压回是很正常的现象啦，因为很多人是怎么样，不愿意爆股哦，放长假的啦，连续假期啦，也没有很久啦。可是放完假后之后怎么样？重新展开攻势，你免烦恼啦。只要这件事情没有改变，行情还是会涨啊。那你说老师，为什么这两天拉回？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啦。指数是创新高，没有错了。我在这一天跟你预告指数会创新高，指数真的创新高。好，我请问各位，指数就算创新高好了啦。啊，你着重伤，够可能直接喷起来，喷到这，你吃较歹的啦，卖讲吃啦，吃都无可能啦。哎呦，老师，你讲完了，我唔敢走啊！你讲没喷出啊？那你就错了。任何一波大行情在喷出之前，它都是慢慢垫高，它都是轻轻涨。那你涨了，你都没有感觉啊！这涨假的啦，涨假的。等到越垫越高，越垫高，等到你真的相信的时候，不好意思，它已经来到越来越高，它已经来到越……来，我们拉过来，这些都空白嘛。哎，要慢慢垫高，垫高，上去下来，上去下来，越垫越高之后，直接喷出，那个时候你就会来了。哦，可是那个时候可能已经来不及了。哦，你不要等到那个时候啦。哈、哦，你马上给老师今天都落百几点，啊，都落这啊，今天100多点，台积电贡献80-90点呐、啊。所以真的有跌这么多吗？还是要强调一遍呐、啊，想要让外当这列客山啊，让我的标股来当你的靠山呐、啊！我不需要跟你解释，我股票多会标，老师你股票个涨停板呢、啊？老师赖涨停有个涨停板，这还要研究吗？我没有讲吗？新的也好，旧的也好，反正不管呐、啊，你不要觉得老师今天怎么涨停板，好奇怪，就是涨停板。那没办法、哦、但是这不是重点、啊、我不是要跟你讲说我前面股票多会飙多会赚、哦、我也不需要拿我那个飙几倍几倍又几倍的股票跟你炫耀，真的不需要。因为连续假期啦， 我希望大家、哦、开心的去过端午节，端午佳节。但是重点来了，今天你就要扫我的 QR code、哦、我不是出自别人啦，动不动每个礼拜都会叫你扫 QR code， 我就问的有录音吗？你会发现每一次扫我的 QR code， 我跟你分享的东西都是翻倍的股票，没有吗？每一次都是呢，要股分享扫描就有啦。你有扫啊，你赶紧去扫啦。为什么？我为什么今天开放 QR code？ 记得上一次我开放 QR code 好像是，我忘记多久了啦，一个月以前的啦。那为什么我现在开放？哦，这节庆嘛，对不对？端午节嘛。哦，应应财嘛，我就恭喜大家嘛，跟大家分享了我们的喜悦嘛，大放送端午节的超级大礼，我放在里面。
年来，今年上半年最后一档超级大妖股，我就直接放在里面。好，那你用手机的直接扫我们的 QR code 就可以，你就可以自己去扫了哈，通通不用钱，只要用手机扫描。你要买标股，你就赶快扫啦！你扫的都是你的啊啦！安尼听有无？有人甲我讲会歹势啦，会安怎都安怎樣。其实我在想一下，我相信一定有这种人。可是我要告诉各位了哈，你今天连电话都不用打了，你就直接扫就好了。没有不好意思的问题，没有无功不受禄的问题。哦，我希望你赚到钱。那如果你真的年纪比较大，我老师啊，我就未晓用哎，什么 QR code 啥，我更唔知啊。那就真的麻烦你打一通电话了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的助理会教你怎么做了。好，来，言归正传，好，来，我请问各位问题啦。你说有没有行情？今仔六百几点开始，就有人甲你解说啊，行情安怎拄安那啦。其实今仔日为什么落你拢知啦？你看我的节目，你绝对知啦。我借问你一个问题啦。安尼抬落来，借问的有偌济人断脚断手？哦、我不要说断手断脚啦，我这个只是形容词而已啦。请问从这里跌下来，哎、欸，很多人是重伤的呢。哦，我再强调一遍，我说断手断脚只是一个形容词，是要凸显问题。好，如果是这样子，请问断手断脚的情况下，你说他马上恢复，他马上变好，有可能吗？没有可能的，所以他不可能就直接一型 V 型反转直接涨上去嘛，他会慢慢垫高，慢慢垫高嘛，这个我都解释过了嘛。那请问你告诉我，指数上来你有信心吗？融资有增加吗？我们再看一次好不好？平淡无奇啦，没人要买啦。啊，老师去千几点啊，没人要买。去千几点，没人要买。你知道为什么指数未来还会再创新高吗？为什么这一天大跌的时候我跟你讲指数会创新高吗？因为这啊，还有人在放空，快气没送还有放空，有没有？所以我包含我今天股票也涨停板了，我不需要跟你炫耀啦， 我知道别人一定会拿涨停板，你看我的股票涨停板，反正每天都是涨停板嘛，看这种节目是没意思的啦。我也不要跟你讲我股票都会飙，起过来不会一堆啦，重点不是这个啦，重点是什么？你每个人都说他很准啊，你告有没有人可以完全掌控大盘的啦？来，什么叫做掌控大盘？我这里叫你买，买一拖拉股，这也是啦，咱别说太远的啦，买一拖拉股，然后喷到这里，我这里有没有叫你卖股票？我这里有没有叫你卖股票？哦，然后呢？这里我有没有叫你买？为什么要买？哎，投资人现金水位二十一年的新高都卖光光了啦！巴菲特现在在 shopping 呐、啊，我买在 shopping 呐、啊。我不止巴菲特，我再说重点，主角是什么？我待会跟你讲主角是什么啦，好不好？来，今天节目很重要，来，是不是融资断头？那我在融资断头之前有没有跟你预告，融资只要断头就是最低点？我一定有讲。当电子股跌很惨的时候，没有人看好电子股的时候，是谁告诉你电子股跌很惨要反弹的？本益比很低，殖利率变很高，财报刺激。我那一天、花了一大堆时间，浪费了一大堆时间，就跟你讲这个。因为那时候没有人敢买股票，大家都惊到要死，哇，电子股的暴跌惨跌啊，快死人了。可是我却站出来，有没有？一道佛光站出来，电子要反弹了。会让他们怎么样？所以怎么样？我告诉模棱两可，这四个字你敢看无？指数必涨。现在你先来看指数有没有涨？哎呦，真是必涨，涨一千多点了哦。然后呢，涨上来就一堆人啊，修复行情。你不讲废话，这个叫做废话。你看报纸还不如看我的分析，对不对？几乎都是在地板上告诉你，然后呢，我跟你讲，大家越悲观，我就越兴奋，因为赚大钱永远是少数人。很多人觉得很奇怪，老师你头壳歹去哦，哎，裸干呢，你干要买股票，你搁足兴奋嘞，兴奋到流口水。哎，我不要讲这里啦，这一天跌四百多点，我有没有叫你买？然后这一天我就跟你预告，因为融资都没进来，那这里一定会震荡。
一定要站人诶，因为你才刚断气而已嘛，你才刚断头而已嘛，所以这两个站人诶，还有多单的，嘴巴还有一口气的，快要断气的，会全部断气。好，出现这两根长黑，这叫神预测啦。然后，我来，五月十九号有没有人叫你买股票？再跌四百点嘛。好。隔天全部都利空了，全部都利空了，然后呢？你看到他站冷 A 啊？上个礼拜是我说什么？我说台北股市会创新高了，人家讲笑的啦啊！这个这次两支长 A， 你只要告可能创新高，告可能创新高，结果真正创新高，直接三天暴涨八百点创新高，你真正老是看的贵告人家准呢。我今天跟你讲，我买股票，我什么什么股票，然后我跟你讲说他多会飙，结果他飙十根涨停板，没有意义啦。大家嘛都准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大盘可以完全掌控呢，我可以完全掌控大盘呢。这一天是五月二十六号吧？五月二十六号吧，台股暴跌吧？我说没有人敢买的行情，你要懂得买，懂得捡便宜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指数会创新高，所有人都觉得我是神经病，有没有创新高？有没有创新高？啊，伊嘛跟你讲绝佳买点啦、啊，你都不爱买，我无法度，你无相信我，你买相信伊嘛，对不对？哎，神秘，那神秘，啊，这我免讲啊，免解释啊啦吼，来，很多人会每天都在看外资啦吼，来，外资在地板的时候，来，我们先来看这个哈，这个是今天啦哈，这是今天啦哈，你看到代表说他昨天已经做动作了，好。外资期现货同步卖超，哦，现货卖一百多亿，期货多单也减少，代表他是做短线的嘛。最低点的时候他做什么事情？先卖现货，增加期货多单，所以他可以两边赚。等他期货多单建立好了，他再把多单买回来，甚至买超过，他期货现货通通一起赚。好，他现在做什么事情？两边都减码了嘛。那为什么减码？前几天你就买现货减少期货多单，期货大获全胜，然后就开始卖现货了嘛。所以他是做短线的嘛。所以为什么我跟你讲说，你不要去买？很多人说了，老师那个很知名啊，哦，有名啦，哦，所以你要不要去买这种股票？我不是说这些不好哦，这些股票都会反弹哦。可是我常一直跟你讲说，你要买台积电，你可以自己去买哦，我没有兴趣。尤其是外资持股最多的股票，我一点兴趣都没有。这两天就杀台积电而已啦，还杀什么？没有了啦。哦，你觉得刘老师指数跌很多吗？啊，都杀台积电会跌很多吗？我告诉你，台积电是带头的，哦，它带完头之后，其他股票就要暴动了，开始要暴动了。那刚好今天周末要放假前，连续假期之前会有人卖，所以今天不会暴动，下礼拜才会暴动。好，来，哦，既然会暴动啦，啊，老师这没当没爱买啊，大逃杀，这外资会砍的股票，那要买什么？要买这一种啦。今天也跟你讲啦，港股啊、陆股啊，他们也在飙这个啊，中小型股蠢动啊。那台湾也是啊，中小型股轮动啊，已经在喷了哦，有没有？哦，有没有 ？Peter Lynch 啊。投资大师啊，也偷偷在买这种股票，所以你说主流是什么？麻烦你告诉我主流是什么？我要跟你分享在这里啦。今年上半年最后一只大妖，你只要扫描 QR code， 你只要扫描 QR code， 扫描 QR code 就好，扫描 QR code 马上分享史诗级大妖。你看这一次看它。可以喷几倍，老师啊，收下嘛啦！这全市场绝对无人敢讲的啦。嘿，我要跟现在有人跟你讲说要喷几倍，你看它可以喷多少倍？今年全市场涨幅最大、飙最多倍的股票就是我推荐的啦。啊，两档。所以我要强调一遍哈，今天的重头戏就是这个啦，大放送，端午节的超大礼物，超级大礼。我要送给所有看到我节目的人，今年上半年的最后一只大妖，我要送给各位。你今天扫描 QR code 的，你还没扫的，你赶快扫。
通通不用钱了，只要用手机扫描了，大家都可以扫，有看到节目都可以扫，好不好？你今天看到也好，礼拜五看到，礼拜六你看到，你看礼拜天看到，只要你有看到任何时段、任何节目、任何节目看到我，你就赶快扫，这样好不好？赶紧扫掉一张啦。那我刚才跟你讲卖什么了嘛？好，那要布局什么？很清楚，网通的部分我从头到尾我没有跟你讲一大堆，一拖拉苦的老师等，让别人讲一大堆，都讲出过来过来十几呢。我从头到尾就只有讲易通展。哦，那我已经不用去解释基本面，因为这我讲太多，讲得很清楚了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六二十一的易通展，它昨天台股大跌涨停板，它今天继续狂飙。我们最近一次加码是在哪里？最近一次加码在这里，连来都不会来，28块多，28.8，我买在最低点，你相信吗？不好意思哦，你想要买到这个价位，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，更不要讲你最早之前跟我买在这里的。哎，你跟我买在这里的时候，刚好是台股在崩盘的时候，崩盘的时候，大暴跌的时候。陪你度过台股霸爆点，你探个老也还，这个也不是我赚最多的啦，这个只能摆在中间而已啦。可是我告诉你，这一只就不一样的啦，史诗级大妖啦，堪比这一只啦，堪比喷30几支涨停板的股票啊！我已经讲过了嘛，今年上半年的最后一只大妖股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我的网通我从头到尾没有跟你讲一大堆啦，哦，了不起，来来来来来，这我昨天讲过了嘛，网通卫星通，我昨天在分析这个嘛，你怎么看我的节目，我就是在讲这个嘛。好，这今天早上的新闻啊，老师啊，啊报纸你看的吗？低轨卫星题材点火，网通你第一个想到什么？再来会想到什么？好啊，有没有？那我只问各位一个问题哦，今年成长性最大的网通是谁？不是易通展吗？后来我发现还有一档股票，它的成长幅力道跟易通展很接近，哦，但是我没有买啦。你去看一下台北股市跌，跟它有关系吗？我先讲，我没有买这一支股票哦，但是你会发现它怎么飙的。我说它跟易通展其实是一样的啦，他们都是同类型的股票，那今年都是火，业绩都是火山爆发。请问你告诉我，来，它可以这样子飙的原因是什么？人家业绩是火山爆发，欸，是爆发到不能再爆发，欸，你再去看易通展， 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月它会成长几倍啦，哦，少则7-8倍，多则10几倍，下个月450倍，你告诉我这种股票不会喷吗？我不需要跟你解释这么多啊，他怎么样怎么样？你看我节目看这么久了啦，你妈说你没赚钱啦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还是赚中间的。来，哎，我讲的东西，啊，过来的电商嘛，这些我就不解释了哈。我们要讲利空了哈，大家最担心的，这老师好恐怖，今天大跌是因为这个，今天大跌是因为台积电，是因为要放假，可是放完假回来还是要飙。啊，听得懂吗？那 为什么今天什么利空？啊，没扯起来利空，跟你讲哦，今天会跌，臭西洋对不对 ？FED 启动缩表哦，哎，股民频频错，是要错啥？啊，你都走了了，你都即马都现金，你都无股票，你是要错啥？所以这个叫做鬼扯淡，哦，这个叫鬼报纸在鬼扯淡，好不好？来，我已经讲过了。最大的利空有谁不知道？所以它不叫做利空。我再强调，它不是利空哦，它不是利空，这共识这不是利空哦。我再强调一遍，经济好不好？然后我有没有跟你讲这个？哦，我没有跟你讲这个，我没有跟你讲这个，我没有跟你讲这个。哦，啊，今天涨停板，看要起游戏无？这些真正会起死人，对不对？啊，老师，那个涨停板。好，我不是要跟你讲这个啦，我要告诉你接下来主轴是什么啦，接下来主流是什么啦，接下来要布局什么啦。Peter Lynch在买什么？他不会输给华人巴菲特啦，哦，他买的股票，哦，都比华人巴菲特会飙啦，哦，因为他们的属性是不一样的，
他是专门做这一种的，哦，他专门做那种喷好几倍的啦。那为什么他要做这个？很简单吧，现在市场上流行，现在市场上在流行什么？现在市场上在流行什么？安利你知道不？两岸都在流行这种股票，所以我要跟你分享的就是这一种股票。你告诉我啊，你不去买这种股票，请问你告诉我你怎么赚倍数啦？这整个波段是涨快三倍啦，我没赚那么多啦，啊，我所有会员全部都大赚啦，这更加恐怖啦，再喷五倍啦，好，还有包含这个啦，这赚到老下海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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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讲完了啦。哦，为什么我不去炫耀说我什么股票涨停板，什么股票涨停板，太 low 了啦，每天在讲说股票涨停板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啦，未来最会喷的，我不用跟你讲我今天什么股票涨停板，明天没有涨又另外一只股票涨停板，我要告诉你的是什么最会喷的啦，每天都可以涨停板的啦，最好是这种啦，哦，喷，当然它一定有这种爆发力嘛，那你要去找就是要找这一种的嘛，我要问你什么，你买你做股票要干什么嘛，对不对？你做股票就是要买这个啦，就是要买这个啦，就是要买这个啦，啊，老师跟我这种股票有啊有啊，而且重点是我还要送给各位咧，大放送端午节的超级大礼，哦，端午节的超级大礼，哦，只要你扫描 QR code， 扫这个旁边这个 QR code，哦，直接拿你的手机直接扫，大放送端午节的超大礼物直接在里面，直接放在里面，哦，自己扫就会当了，哦，都不用拍摄，哦，啊，通通不用钱，只要用手机扫描，只要用手机扫描，好不好？今年上半年最后一只大妖，扫描 QR code 就有，直接扫描 QR code， 马上分享，扫描 QR code， 马上见证，马上分享，史诗级大妖。堪比绿电，我认为会超越啦，但是我不能跟你讲说他一定会这样子啦，好不好？啊，但是我会在这里面告诉你，就是要送给你，哦，我刚才讲的嘛，大放送端午节的超级大礼，老师端午节你要送我们什么？送你一只大妖，今年上半年最后一只大妖，扫描 QR code 就有史诗级大妖，史诗级大妖，这支你进去扫，马上见证，马上分享，这一次看他可以喷多少倍，史诗级大妖，扫描 QR code， 马上见证，马上分享，今年上半年最后一只大妖，看他会不会像这样子。你还没扫的赶快扫，通通不用钱，你想要买标股的赶快扫描 QR code， 还没扫的赶快扫，我们先进段广告。全球的情势正在大转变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小资翻转188专案，帮您翻转您的人生，您的财富。翻转专线02-8511-3366，02-8511-3366。相信从鼎业开始，我们是一群共同追求股市决胜大师级的研究团队，从实战中克服人性并战胜主力，我们不断地超越自己，也协助您实践梦想。相信从鼎业开始，我们希望复制一个又一个成功者的故事，而每一个成功者都有一个开始。相信我们的专业，相信自己，您就能找到成功的道路。相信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3366，鼎业投顾。
Cobre a boca para tossir. Máscara. Não rela em mim. Lava a mão. Ué!快车，欢迎到我要现场哦！你哪阿伯扫的，赶紧扫哈，赶快扫哈！大放送，端午节超级大礼物，端午节最大的礼物，我今天要送给各位的哦，我能送给你这个啦哦，通通不用钱，只要用手机扫描，扫描加入，马上掌握大赚的机会。你哪阿伯大赚的，你紧扫的地方，你要买标股了，你赶快扫，今年上半年最后一只大妖。扫描 QR code 就有，哦，就是旁边这个 QR code 啦哈，赶紧扫这单哦，马上见证，马上分享，史诗级大妖，史诗级的爱跨博，史诗级啊，历史级别啊，你不要跟我讲绿电多会飙，当我的股票飙翻天的时候，我来讲，老师啊，不可能有这么会飙的股票，结果我推荐一个绿电，结果给我飙，谁知道未来有没有股票可以超越绿电？史诗级大妖，这一次。看他可以喷多少倍，今年上半年最后一次大妖，端午节的最大礼物送给各位，史诗级大妖，龙卡碟来宾，有手机的自己扫，祝各位超顺利，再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